四季，怎么搞成这样？我不小心烫伤了。逍遥，你怎么来了？是小春告诉我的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这位是？我是远仙百货的依依。原来是易总。你是哪位？四季呀，姐。四季呀，姐。四季呀，奶奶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啊，这是不是？哎呦，我的天哪！是谁把你弄成这个样子的？对不起啊，是因为我一不小心，然后就发生这个意外了。你怎么搞的啊？怎么不小心点啊？奶奶，我没事，您别怪夏琳。伤口一定要保持干燥，以免细菌感染。交给你了。好。哎呦，为了防止意外，我们还是住院吧，去找个大点的病房。哎，你不是那天在游泳会馆跟我姐过夜的那个男人？啊？童思杰，他是你弟弟？对啊。哎呀，那个，我只是小伤而已，别花冤枉钱了，不用住院，真的。伤成这样，你还想钱的问题呢？听我的话，乖乖住院。哎，慢着，慢着，慢着。我说，你是哪位呀？哦，奶奶，他是那个远仙百货的总经理。总经理？哎，小春，刚才你不是说他就是那天在游泳会馆跟你姐一起过夜的那个男人吗？奶奶，易总，四季是我们公司的员工，我想后续的医疗问题就由我来负责。童四季是在我们远仙百货出的事，所以这个责任我们责无旁贷。哎，你们两个怎么回事啊？奶奶，要不这样吧，你们都先回去吧。那个我需要休息，让小秋照顾我就好了。是啊，你们先回去吧，有我在就行。对啊，小春，快送奶奶回去，快点。你们也回去吧。四季，你自己保重。小秋，好好照顾姐姐。我明天再来看她。奶奶，小春，我送你们回去。好。四季呀，你多休息，就是因为一晚上没睡才会出意外的。知道了，奶奶。那我们走吧。那我走了。啊。哎呀，你那么忙，还特意跑来，其实让小秋来接我就可以了。我打电话给小秋，知道她今天要实习。那小春也可以来啊。我不放心你。我听小秋说，易总昨天坚持要你住进病房。他就是那么霸道。但我怎么觉得他好像特别关心你？大概是因为我是在远仙受伤的吧。我听小春说，你欠易总一笔钱，所以每天早上要给他送咖啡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是啊，我不小心把他的车撞了，他的车那么贵，修车费我可付不起，所以只能每天送他一杯咖啡抵债了。原来是这样。怎么了？没事，就是问问。先把衣服穿上吧。依依，你怎么来了？看来我的关心是多余的。关羽，依依她怎么了？我们总经理他特地受伤来看你的。特地受伤？什么意思啊？他哪儿受伤了？手受伤，心也受伤了。我走了。慢点。医生都说了，你要多休息。远仙特卖会的事，我会再派人过去支援的。我听话。慢点啊。
怎么伤成这样了？他伤得挺严重的，你看好他，别让他跑出门。我？好吧。我又不是3岁小孩子了，我可以照顾好自己的。那我走了。再见。再见。常先阳，我问你啊，你有没有告诉外公我在这儿的事儿啊？你是想让我说，还是不想让我说？反正我不管。如果你敢让外公来抓我的话，我就告诉四季姐你跟我的事儿。那你说吧，反正他迟早会知道的。哎，程向阳，我不管你在不在乎，反正我知道四季姐就是你朝思暮想的那个人。哎，你给我站住！你，那我到底说还是不说啊？请进。你还好吗？不是让你多休息2天吗？来这边坐。哦，我站着就可以了。葛经理让我尽快拟合同，我没事。这里又没人，别跟我去树了，坐吧。你说远仙急着跟你签合同，没想到他比我们还急啊。这个是合同，你看一下。如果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我就送到远仙去了。易总知道你要签合同了是吗？应该不清楚吧？他平时那么忙，跟我对接的人是葛经理。四季，虽然你和易易有私交，但我还是要提醒你，得公私分明。你说的对，以后我会注意的。合同没问题了。那行，谢谢你啊。要不我送你吧？不用了，我自己去就行了。你和我在公司也要公私分明啊。那我走了。小心点。的谎言，中国蓝剧场，明天19点30播出。呀，向阳，这是你家呀？在我荷花的世界里，永远不可能有福康食品的存在。你们走不走？啊，走不走？你还真以为这是你的家吗？因为是很重要的朋友，再加上荷花奶奶他们收留慧慧好一阵子了。慧慧？你说慧慧在他们家住？您之前跟荷花奶奶就认识吗？易总，还有事吗？四季全家人失踪了，他跟你联系过吗？那你现在是以什么样的身份来问我他的下落呢？就算四季已经不是福康的员工，他也是我的朋友。你是他的朋友，但不是我的朋友，所以请不要在我的工作时间讨论私事。我不想把时间浪费在你的身上。童思杰，他是你弟弟？对啊。哎呀，那个，我只是小伤而已，别花冤枉钱了，不用住院，真的。伤成这样，你还想钱的问题呢？听我的话，乖乖住院。哎，慢着，慢着，慢着。我说，你是哪位呀？奶奶，他是那个远仙百货的总经理。总经理？哎，小春，刚才你不是说他就是那天在游泳会馆跟你姐一起过夜的那个男人吗？奶奶，易总，四季是我们公司的员工，我想后续的医疗问题就由我来负责。童思季是在我们远仙百货出的事，所以这个责任我们责无旁贷。哎，你们两个怎么回事啊？奶奶，要不这样吧，你们都先回去吧。那个我需要休息，让小秋照顾我就好了。是啊，你们先回去吧，有我在就行。对啊，小春，快送奶奶回去，快点。你们也回去吧。
四季，你自己保重。小秋，好好照顾姐姐。我明天再来看她。奶奶，小春，我送你们回去。好好。四季，怎么搞成这样？我不小心烫伤了。小雅，你怎么来了？是小春告诉我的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这位是？我是远贤百货的依依。原来是易总。你是哪位？四季呀，姐，四季呀，姐，四季呀，奶奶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啊，这是不是？哎呦，我的天哪！是谁把你弄成这个样子的？对不起啊，是因为我一不小心，然后就发生这个意外了。你怎么搞的啊？怎么不小心点啊？奶奶，我没事，您别怪夏琳。伤口一定要保持干燥，以免细菌感染。交给你了。好。哎呦，为了防止意外，我们还是住院吧，去找个大点的病房。哎，你不是那天在游泳会馆跟我姐过夜的那个男人？啊？好，四季呀，你多休息，就是因为一晚上没睡才会出意外的。哦，知道了，奶奶。那我们走吧。那我走了。啊。你那么忙，还特意跑来，其实让小秋来接我就可以了。我打电话给小秋，知道她今天要实习。那小春也可以来啊。我不放心你。我听小秋说，易总昨天坚持要你住进病房。他就是那么霸道。但我怎么觉得他好像特别关心你？大概是因为我是在远先受伤的吧。我听小春说，你欠易总一笔钱，所以每天早上要给他送咖啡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是啊，我不小心把他的车撞了，他的车那么贵，修车费我可付不起，所以只能每天送他一杯咖啡抵债了。原来是这样。怎么了？没事，就是问问。先把衣服穿上吧。哦。依依，你怎么来了？看来我的关心是多余的。哎，关羽，依依她怎么了？我们总经理他特地受伤来看你的。特地受伤？什么意思啊？他哪儿受伤了？手受伤，心也受伤了。我走了。慢点。医生都说了，你要多休息。远先特卖会的事，我会再派人过去支援的。我听话。慢点啊。四季姐，你的腿怎么伤成这样了？他伤得挺严重的，你看好他，别让他跑出门。我？好吧。我又不是3岁小孩子了，我可以照顾好自己的。那我走了。再见。再见。常小雅，我问你啊，你有没有告诉外公我在这儿的事儿啊？你是想让我说，还是不想让我说？反正我不管。如果你敢让外公来抓我的话，我就告诉四季姐你跟我的事儿。那你说吧，反正他迟早会知道的。哎，程小雅，我不管你在不在乎，反正我知道四季姐就是你朝思暮想的那个人。哎，你给我站住！你，
底说还是不说啊？请进。你还好吗？不是让你多休息2天吗？来这边坐。哦，我站着就可以了。葛经理让我尽快拟合同，我没事。这里又没人，别跟我去树了，坐吧。你说远仙急着跟你签合同，没想到他比我们还急啊。这个是合同，你看一下，如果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我就送到远仙去了。嗯。